没想到杰杰和麦琪居然乘坐飞机前往北极欣赏极光，但是这趟飞机只有他2个人，因为其他的村民非常怕死，不敢贸然行动。然后机长告诉他们，随便坐，想坐哪里就坐哪里，顺便还为你们准备了各种各样的美食，尽情享用。因为这一趟很有可能是九死一生，最好吃饱上路。他俩实在不敢相信机长居然这么没水准，说出这样的话。但是来都来了，那肯定是要吃好玩好。可谁知来到北极，突然发动机受损，冒起的浓浓白烟，这下麻烦大了。飞机紧急降落，一声巨响坠落在雪山之间，周围到处都是大峡谷，既然已经不见了，估计他提前跳级了。可怜的麦琪和杰杰正在躺在这里睡大觉，直接被很冷的风给吹醒了。他俩必须想办法在这里活下去，然后带上自己的旅行箱观察周围，发现没有任何可以利用的资源，在这里搭建一个临时避难所，先将飞机上的火焰给熄灭。然后杰杰开始布置小床篝火，麦琪负责用稻草围起来，样子更加的暖和。没一会的功夫就弄好了，两人直接睡觉。可谁知睡醒之后，杰杰就发现有大量的雪云怪在周围，只好打造了一把铁剑出来跟他们决一死战，足足打了300回才清理干净。为什么麦琪睡得这么香？等他醒来之后，杰杰已经打造出一个信号塔，专门用来发射求救信号。好在有飞机上面的雷达零件拼接而成，只需要等待片刻就可以。没一会的功夫，就有人开着直升机过来营救了。他俩终于看到了明天的太阳，可喜可贺。所以你们会给他们爱的抱抱吗？